大家好，欢迎关注胡侃汽车，我是老胡。今天给大家点评的车型呢是北京现代的悦动啊，大家都知道啊，03年、04年啊，这个北京现代合资成立以后，推出了很多车型，啊，小的这个就像伊兰特，大一点的叫索纳塔，还有 SUV 车型啊，伊兰特、悦动和朗动，还有新这个现在的伊兰特呢，是一脉相承的。北京现在的打法呢，就是老款车啊，在新款车出来以后啊，它不停产啊，只不过是降低配置和这个价格啊，拉长产品线啊。像悦动这种车型呢，还在产啊，1.6自动标配啊，这个车子是12年9月份上牌，到目前为止呢，啊，6年了啊，价格呢应该是在5万多块钱啊。像伊兰特、悦动啊，啊这种车型都非常常见啊。给大家教一个小一点的技巧，一种车型能不能用得住？如果你所在的城市啊选用过这种车型当出租车，啊，他们都是超强度使用，一年得将近10万公里以上，相当于咱们正常使用5年左右的使用强度。如果这种车型能用住，2年就能试出来啊。悦动和伊兰特都是经过考验的车型啊，包括起亚的那个塞拉图，啊，还有这福瑞迪啊，都有出租车在用啊，品质虽然比不上日系和德系，但是呢。总体来说也是相当不错的啊。这个像这种1.6左右的排量自动挡的车呢，啊，5万块钱左右，市场上还是挺受欢迎的。因为什么呢？第一个，车龄不是很长啊，一般10年往这面就是7、8年之内的小排量自动挡是热销车型啊。5万块钱啊，真的挺靠谱。感兴趣的朋友可以来看一下。悦动车的大小类似于咱们比较常见的这个卡罗拉啊，空间呢坐4到5个人还是可以的啊，家用和办公都可以啊。悦动和伊兰特最大的不同就是外观和内饰不一样，它内饰改了啊，双色的，然后这个配置也算齐。这个1.6自动挡的车型呢，大家看一下，两个安全气囊 ABS EBD 啊，这个车主自己升级了这个导航和倒车影像，电动门窗、电动后视镜啊，大灯高矮可调啊，基本上该有的东西一应俱全啊。这个头部空间、膝部空间啊，悦动都做得很好，因为出租车手动挡的多嘛，啊，历经考验啊。这个现代的自动挡的变速箱呢，我们也品了，就是总体来说它的品质还是挺好的啊。就是说虽然赶不上日系的，但是比它也差不到哪去啊，所以属于品质比较稳定啊，故障率比较低啊。这车的油耗，1.6的悦动应该在10到11个，不算太省油啊，毕竟这是这个年款嘛啊。但是胜在什么呢？这车的维修保养特别便宜，件儿也比较便宜，保值率不如日系，但是还算不错啊，就是用起来也比较省心。这个车，6年的车里程也不是很多啊，再用个3、5年应该不用花什么钱啊。总体来说呢，是一个挺靠谱的车，感兴趣的朋友来看一下吧。啊，悦动车的这个行李箱容积不是特别的大啊，400多升，但是这个开口和进深都比较理想，拉一些常见的行李什么的够用，单位办公，家用都可以啊。这个车的，外观、流线型、造型跟索八呢是类似的啊，虽然说是6年的车龄，现在看不算太过时啊，也造型中规中矩啊，而且这个样子啊，符合咱们中国人三厢车的传统的审美观点啊。价格便宜，养护成本比较低，品质还可以啊，韩系车，这样的常见的车型是可以选择的，感兴趣的朋友可以来看一下。好，这台现代悦动呢，我们就介绍到这儿。如果感兴趣的朋友可以关注我们胡侃汽车，可以关注我们公众号胡侃汽车，点击并留言现代悦动，我们会有更多这台车的资讯为您推送，请大家关注我们吧。